AI 技术只要学会了它，任何人都可以帮你代言产品。当你有一个好产品，你可以放在不同人身上，或是不同场景，你还可以让他讲出你想让他讲的话。而且这个技术不难，只需要3个步骤。第一步，随机制作出一个路人，把你的产品一起放到 Google AI， 拿着你的产品。第二步，把这张照片放在 Google VO3， 让它动起来，还可以指定动作或是说话内容，可是目前只支援英文。第三步，把你想说的内容用 AI 配音来帮你生成，然后把刚刚的影片还有配音丢到这个网站，你想要的影片就完成了。重点还可以对口型，是不是身为卖家的你听完都觉得可以省下很多成本呢？这么好用的技术，你会想学吗？底下留言 AI 传教学给你哦。